你好，你好。哇仔好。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冯导好。大家好，我们是爆米花看电影。嗯，我们看完电影，刚刚第一题其实真的蛮想问说，你们是哪一年次出生的、啊？想跟舒淇问的一样，但是好了，我们都知道。只是我们看完电影的时候觉得，哇哦，是一个很震撼的片。我首先想，我觉得不管是画面，然后还有演员，我觉得都摆在一个很舒服的位置。所以我首先想问导演，导演你是怎么让他们处在这么舒服的状态，然后带出他们这么不一样的演出，有别于以前的演出？嗯，有很多即兴吗？还是加戏啊？其实没有啊，我觉得就是我的意思是说，我觉得可能那个分别就在于我们取的景、那个地点啊，或者是那个情节上的需要的一些小的 detail。我觉得这用这种方法来去给演员一个新鲜的环境去演，可能一些比如说华哥一定有演过神偷这种角色，但是在不同的环境你会有不同的幻想力嘛。那所以我觉得就是取景方面啊，可能在一些他这一次可能在服装上面，哎，这个是我特别想讲的，衣服，哎，真的，如果我以前我的印象，如果我在别的电影，他一定会很大的造型啊 ，layer 什么很多啊，制裤啊那些，哎，我觉得太开心的是他，哎，他就这样很简单的一套衣服，我觉得这个配备好帅耶，你那个背包。对，不过你的那个这些是他，比如说他说，哎，平常就平常，然后工作我要做行动的时候，我要穿什么，反而他讲究，平常就是哎呦那个舒服，对，很自在的状态。对，这个是我特别感触的，因为以前都哎呦都戴个帽子，一个墨镜什么的，要这样的，就会觉得很多东西在身上，对，是一个最自在的状态。对。那瓦仔，你这次有很多自己的即兴表演吗？因为我们看到很多，我觉得很真实的你，可是却又让我们在那一刻忘记你的帅。忘了吗？忘了吗？就是我很故意去帅造出来的一个角色。可能你出来是帅，但是我会进去你的 character 里面，会觉得哦，好，知道是张丹。对，谢谢。对，不是刘德华。对，谢谢。就是这个意思。帅。有没有很多他自己会不会偷加很多戏？导演。他们偷家，是怎么偷了一个？偷了一个摄影机在那边，自己回家拍，就是不在剧本里面的台词，即兴的表演，或者是你们现场的灵感。那这种就是大家去沟通之后的创作，不是他突然之间加了一些、这种东西可能悠悠会做，但是华哥就一定做，我常常做，做完后导演都会这样子。你为什么要这样？你跟我讲你这什么原因呢？没有原因。那你为什么要加呢？不要加。我说哦好，然后我就乖乖的再乖乖的这样演。对，但是还是会一直胡闹吗？当然了，但他不让我加，我还是会怎么样的偷一点点。其实因为有时候我觉得这个环境已经是足够撑住这个场面，你就不要多加动作。比如说有一个我好记得，他说黑哥就坐在 keyboard 在打嘛，他就会。就是可能他想象他那个，对，他可能他想象他那个角色是需要这样的，但是如果你又在动，那后面其实有很多闪，那个 server 的灯又亮，就好像很奇怪，对，所以有时候我不会解释那么多了，就说不要这样做就算了，就直接说不要，对，就是说你等下不要动啊，不能动，你就不要动就对了。那悠悠，你还记得你第一次看我的电影吗？是哪一部吗？第一次看华哥的电影，应该是《摩登如来神掌》吧？哇哇！或者是再早一点，我忘记了。对，那你第一大侠爱吃汉堡包。那你还记得你第一次看到瓦仔的那个神情、那个样貌吗？你说这个电影里面的电影，对，就是当你第一次要跟他见面合作的那一刻，那一次很紧张，因为我们第一场戏的时候，我跟华哥我们第一天见面，第一天认识，我们两个就要一个很靠近的一场戏，对，然后很紧张，哎，哪有哪样，怎么可以跟华哥这么近，对啊，
就是流手汗啊，什么很紧张，不太敢讲话。但是后来我们真的在现场，就发现其实华哥他其实很可爱的，他是会跟我们开玩笑啊，聊聊天啊，然后他也会有的时候会上网看一些网友的一些段子，然后跟我们分享说，哎，你知道现在网友一些段子超好笑，知道有够尴尬的什么，就类似像这种。有你还记得的段子吗？我他好像有跟我，好像华哥有跟我分享一个什么好尴尬、哦，是不是？就是类似一个对，好尴尬，是，对对对，好尴尬。那个是有一些小品，有一个演员特别火的，常讲的在内地。因为瓦仔在现场都是让大家很开心的，对不对？与开心果，然后不知道新闻写的对不对？然后也会常常办 party， 然后还会送礼。哇，现在越啊，现在越新闻写的，要办 party 吗？对，我想你那个意思应该是那其实上一年的我生日是在片场的时候，然后那个时候弄了剧组没有用，那华哥就来帮忙是。指挥大家，哎，不可能是这边拍，这边拍的。就我就弄好久都猜不到那个礼物，他就快拿了，对，就又来帮我弄很多礼物。时间吗？那边对。啊，所以我才送你的那个礼物是生日礼物吗？这个限量球鞋。啊，对。哦，你怎么那么贴心啊？这一次没有准备，就刚刚生日嘛，他刚刚过。那回去补。好好，谢谢。那我才有送悠悠吗？他不用了，他不用。那因为这次在拍摄这个电影，有到非常多的蛮多个国家的，然后你们自己在拍片的时候，拍完收工的那一刻，是大家会一起出去，还是说一收工就拜拜？是什么样的氛围？没，好像没有试过，没有联络，就是有没有吃过饭？我忘了，对，有一次就是去华哥房间开会，然后我们叫了披萨回来。对啊，在那个，对啊，因为可能我们有很多 location 要去，然后他是最麻烦的，他是因为他说，哎，我又没有两个礼拜，我要去什么什么地方去看看啊，然后回来就跟我讲怎么样，然后因为有一个地方，他们就郑志伟带你们去吃那个在山顶的那个，这有一个悬崖，就是有 cliff 那个坐吊车什么？哪一个国家？我不知道啊，因为我不能去啊。他说你不能去，你不能去，不要影响我们吃饭，这样，因为那边有游客，这样就不能去，我就坐了。悠悠记得吗？我那次我好像没有去。你没去啊？我那次我没去。他们都说，哎，他骗我。他说会带你去，没有，没有，都骗的。对，因为最后一分钟了，那我想把握时间，就是最后跟我们爆米花看电影的粉丝，然后所有就是的电视机的观众朋友们，跟大家推荐一下这部片，然后每一个人，好不好？冯导你先吗？好啊，好。爆米花电影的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侠盗联盟的导演冯德伦，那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们这一部非常国际化非常有诚意的娱乐大片。那爆米花电影的朋友你们好，我是刘德华，然后很高兴这一次能够跟大家一起拍这么浪漫的电影，希望如果大家觉得希望在这一段时间能够浪漫一次的话，来看我们，谢谢。爆米花电影的朋友们好，我是梁佑宁。那这真的是一个我们国际的动作喜剧浪漫大片，也很适合在暑假的时候大家也进戏院来好好享受一下。对，一定会让你们觉得很不一样的感觉。谢谢，谢谢你们。